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民说。这期话题我们说的是美国总统拜登的两面派戏法毫不掩饰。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发言人约翰科比在1月31号表示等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访问北京之后，拜登将发表国情咨文，把中国和俄罗斯称为挑战。他还吹捧拜登说他为确保美国迎接中国的挑战付出了巨大的努力。既然马上就要派国务卿访华，为什么还要在中美关系上发表对抗的言论呢？一边谈合作一边捅刀子的做法，难道美国政府自己不感到别扭吗？这样的做法可能让很多网友感到费解。既然要和中国搞对抗搞脱钩，那么从拜登到国务卿布林肯、财政部长耶伦，为什么总是心急火燎的要求见中国领导人或相关的对口负责人呢？这种矛盾做法的背后是美国狭隘的种族主义和利用心态。在美国政客们的字典里面从来就没有公平和互利的概念，只有山巅之城的自我定位或美国优先、美国例外的特殊心态。二战结束以后美国登上了西方盟主的宝座，除了中国、苏联、朝鲜这少数几个国家他啃不动之外、打不动之外，几乎没有谁能够得到美国的正眼相待。无论是政治、经济还是军事，一定要以美国单方面获得最大的利益为解决方案。美国在和其他国家合作的时候，一贯采取这种损人利己的行为模式。早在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美国虽然名义上和法国、英国是盟国，却迟迟不肯出兵欧陆，隔洋观火，故意看着同盟国和协约国双方打得不可开交。直到双方进入僵持，协约国一方面已经呈现出败相，美国才正式决定出兵，收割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果实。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美国的表现就更突出了。当苏联苦苦抵抗纳粹德国的猛烈攻势，强烈要求西方国家开辟第二战场的时候，美国百般的推脱。直到1944年，苏联红军已经进入了反攻，打败法西斯呈现出希望的时候，美国和英国才决定在西线开辟第二战场。如果不是苏联红军牵制住了德军的绝大部分兵力，美英诺曼底登陆战役还真不一定能成功。二战结束之后美国成了西方世界的老大，美元也成了世界上的通用货币。当时因为东西方比例森严，经济上完全隔绝，美国只能利用经营霸权不断地收割自己的盟国，包括欧洲、日本以及韩国。上世纪80年代，日本凭着自己的产业升级，逐渐表现出了超过美国的势头。美国就强迫日本签署了所谓的广场协议，打断了日本高技术产业的进程。美国对待自己的盟国尚且如此，更不要说中国这个已经被戴上了头号对手帽子的国家。美国的两面派手法没有任何稀奇之处。中国向来就有以革命的两手对付反革命的两手的说法，该合作的地方合作，该斗争的地方斗争。在环境保护、全球供应链安全这些问题上我们和美国还是有合作的必要以及合作的空间的。但是在涉及到国家领土的主权、涉及战略、高技术发展等领域，我们就要和美国做艰巨的斗争。一方面我们要坚持独立自主、自力更生，另一方面我们要积极引进海外的智力和战略资源，开辟更广泛的海外市场。中美关系最极端的情况无非就是吃博一战。美国虽然叫嚣着积极准备对华战争，但是他并没有胆量和能力在近期内和中国打一场全力以赴的战争，他也没有勇气尝试同中国的小规模的冲突或局部战争。既然美国不敢掀桌子，那我们完全可以以从容的心态同美国掰手腕。好，这句话题我们就说到这里。